深夜男生寝室。开饭！哇，这难道就是传说中的杨桃？我敢说90%的人都没吃过。雷霆黑丝旋风斩！哇，长得好像派大星呀！对了，现在评论我的小成就2023会触发神秘特效哦，尝尝。口感酸甜，汁水十足。不过我们江苏人吃水果都喜欢吃重口的，来点灵魂小蘸料，这样才对嘛！哇，这口感绝了！哎，老大，杨桃不能这样吃呀！啊，那怎么吃？